时空门原不着，一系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余不觉之虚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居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纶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后来乘顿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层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上生死解，直指惟越往施功。跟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年得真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勿无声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顽董顽皮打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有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为诸仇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由鱼兔惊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讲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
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成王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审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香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国瑞，姓女王佩仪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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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点是领